一袭西装搭配红蓝相间领带，呼应国庆主视觉。立法院长韩国瑜以庆筹会主席筹备国庆典礼相关事务。与执政党政府的合作成果及过程备受关注。我们也知道，在很多场合，我们没有办法高举中华民国的国旗，但是呼吁国人同胞，我们一样要有骨气，要有勇气，必须让世界知道，让年轻人知道。 中华民国是存在的。韩国瑜试图用中华民国精神及十大建设等历史串起国人共鸣。筹备的国庆大会装饰更充满红蓝白，观礼民众人人手持国旗。我们把它整合四句话，变成我们追求的价值：中华民国是我们的国，美丽台湾是我们的家，中华文化。 是我们的根，自由民主是我们的宝。但提到中华文化是根，站在原住民族角度，恐怕有不同立场及解读。另外，韩国瑜也表示会坚持国会改革的道路。在民主自由的道路上，我们不能停下脚步。未来，我们期待能透过国会改革法案的推动，为2300万的国民同胞。 打造一个官员在任期期间都必须为自己的所言所行担当所有的政治与法律的责任，公开透明的政府。而在国庆典礼上，能见到前总统蔡英文及陈水扁，两人相谈甚欢。至于前总统马英九，则是不满赖清德在国庆晚会致辞内容。 并将赖清德言论定义为新两国论，因此不出席国庆典礼。中华民国生日这一天，各界也关注朝野是否在总预算退回争议后破冰。国民党发出声明，希望以和平合作推进。另外，民众党则期盼赖清德能以身作则，才能看见团结台湾的契机。《远见新闻》徐嘉荣台北市采访报道。